这个呢也是我们呼吸科的一个专长的问题。肺癌病人大部分人有咳嗽的，那么主要分两种，一种呢就是肺癌它合并阻塞性肺炎，它合并了感染，咳出来的可能有黄脓痰，或者说白色的脓痰，又有发烧，那么咳嗽咳痰就是有感染的迹象的话，这样的病人呢，你可以吃一点，一个呢有抗生素要吃一点，第二呢止咳化痰的要吃一点啊。那么如果是这样吃的情况下，感染控制下来，咳嗽咳痰自然慢慢好转了，那么也不用特别的去加用其他的药物了啊，这个是一方面。那第二方面呢，是一个肺癌呢是一个刺激性的咳嗽，因为癌肿块刺激了之后引起的咳嗽，因为它作为一个癌，其实也相当于不是人的一个正常的东西，人会自我保护一下，它会引起咳嗽嘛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可以吃点中枢性的镇咳药啊，中枢性的镇咳药你可以吃一点，这样的话呢，止咳效果比较好。但是这个中枢性的止咳药的一般的情况下呢，我们都是要排除感染的情况啊，或者说你真的是有点感染，你又咳得非常厉害，影响睡眠，影响生活，你抗感染的药也要一起吃一点。那么中枢性镇咳药呢，就是说像我们经常吃的，就是类似于这种可待因的啊，像我们医院有辛泰洛奇啊，这一波苏达这种止咳药吃下去呢，它效果会比较好。那么吃了镇咳药之后，它不咳嗽了呢，自我感受也就会比较好。